你曾用多长时间忘掉曾经深爱的人？有人用了500年。再看了那无情无义的人又怎么样呢？我18岁那年你说会来娶我，害我白白等了3年。我不会再为这个男人心疼。再次重逢的那一日，即使伪装也无法掩盖曾经的刻骨铭心。你就是那个负心人，放得下负心人。我早知道你也是个疯子，一走未了。能再次相信爱情吗？我找到一个很像你的人。至尊宝，全都是骗我的。其实他只想知道他到底爱不爱他，但现在答案已然不重要。你的良心告诉我，你最爱的不是我，而是另外一个女人。我觉得你经过这500年回来要找的不是我。世间爱恨难逃命运，也许放下才是天意。我会再寻所爱，但不再为爱身上，终有一人为我而来。你呢？你也会做这样的选择吗？